我们第一个跟各位介绍的这个是所谓的线上的萤幕录影，但是各位不用担心，虽然叫线上，只是它启用这个程式是在线上，但是录下影片在你自己电脑里面，所以不是像那个直播哦，不是说录了它就马上传出去，不是那个意思哦，所以你不用担心。那你进到这个教材之后呢，这个叫 Apostle， 那事实上他们也有出，就是在 Android 上面或者是 Mac 上的萤幕录影，免费的。iOS 的它后来好像不行哦，但是在那个 Android 还有 Mac 的桌上型的或笔电上都有免费的，都可以用。好，你往下看，他们的网址在这边，底下。所以你点进去呢，第一次需要安装一个叫做启动器，好，安装一个启动器。那因为我们这边可能是还没有装，所以呢，你把它按下去，开始录制，它会跳一个要你按第一次的时候安装一个启动器。那你装完之后，以后就不用再装了。哇，还是好。有没有下载启动器？这个大概一枚卡多，所以你按一下下载，有没有开始下载了？其实我部落格文章都写得很清楚了，只是我现在用口头讲给你听而已。哦，那好了，我就点一下执行，因为档案蛮小的，所以一下就 OK 了。那这个只要做一次而已，好，这个只做一次。好，装完了，然后回到这个页面来，好，回到这个页面。现在我按开始录影，也没有，他就说你要启动这个，对不对？启动这个就可以了哈，把它按一下。如果它启动完了，你待会会看到它会有一个录影的画面就跑出来，它会等你。那么各位呢，你如果已经启动完成了，有没有会发现现在有一个画面在这里，对不对？下面有工具，那你看到外面变比较黑，是因为它预设的这个范围是96.540嘛，所以你来这里看一下，你有没有发现？也没有发现，这边的尺寸好像跟刚刚的有点熟悉耶，有没有注意到了？所以为什么我们刚刚打预防针，知道了吗？刚刚那不是考验哦，那只是打预防针，让你知道说什么叫做标准的影片尺寸而已。所以一般我们比较常用这个，好，或这个。好，那我就点一下。好，你现在看一下，这样是比较大。其实因为我现在萤幕应该是1920×1080的，好，那我没关系，我先录这样。那再来呢，你从这边，你可以选择要不要录系统声音，或是麦克风，还是两个都要录。因为有些人玩游戏啊，要不要有系统的声音？要嘛，对啊，只有麦克风好像单调一点，对不对？哎，好，这是一个。再来，你可以选择你是要萤幕还是所谓的摄像头，就是我们讲的摄影机。好，那这种就是二选一的。比如说你要摄影机的，它现在会抓到我其中一台。哎，我不知道它现在抓到哪一台。好像这一台是我现在在用，要抓这一台。这样有看到现场的同学吗？这样你愿意露脸了吗？你看，上电视可以吗？可以啦，哈、哦，这个是只有录一个的哦，哈、哦。啊，如果你想哦，你看衣服马上穿好有没有？哦，这一招很好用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如果转到这边，你们要不要衣服整理一下？开玩笑啦哈、哦，来来来。所以那如果两个都要，可不可以？鱼与熊掌都想兼得，没有那，你有来家，敢蹦？等一下我们录影的时候就有来。你看我就先录下去，这里有没有录影？按一下。他会告诉你说我现在有快速键哦，那因为我现在录的画面比较小，所以其实你即使没有这个快速键，那个工具列还看得到。可是如果你录全萤幕，你就这个快速键就要了解一下，不然你会找不到它嘛。好， Ctrl F7 跟 Ctrl F10， 好，确定，真的开始录了。但是在录影的时候，万一你的画面要切换一下，哇，这里不见了，好，重整一下。好，进来了。如果你的范围万一有变的话，你可以自己移动一下，这样了解吗？
好，因为有些时候如果你是只录局部的话，好，比如说切到我这边来，哇，怎么都刚好像网络断线哦。好 ，OK， 那我就把它拉过来。好，那请问有没有笔可以用？有呢，这个还蛮不错的，你看连笔都帮你准备好了。啊，如果你觉得真的有需要，同学有需要出现的时候，这样有没有在上面的？还是你比较喜欢在这里？还是你比较喜欢在这里？随便你啦，是不是可以自己调整？等到你觉得我露脸完了啊，我想休息了，谢谢，你就点到他，告诉他不用了，这样就不见了。这样录一分钟吗？声音也有进来了，有没有？好，我就先暂停。那我在录部落格的那个教学的时候，我有时候会用这种方法。为什么？因为呢，这个如果你录完了，请问真的开始录了，但是跟录的时候，万一你的画面要切换一下，哇，跟你们这样好，这样有没有进来了？连笔都帮你准备好了，啊，还是你比较喜欢在这里？还是你比较喜欢在这里？你录完，他要先播一次给你看，确认如果没有问题，右下角这里有没有一个输出的？你可以来这边选，选择你想要变影片，还是变 GIF？ 请问 GIF 会不会变动画？对啊，对啊，因为没了 Flash，GIF 就来了。你应该知道吧？成也 Flash， 败也 Flash 啊。因为 Flash 起来 ，GIF 没落了。因为它消失了 ，GIF 又回来了，因为大家觉得不会动的，还是少了一点东西，好，所以呢，你可以直接变成 GIF。所以假设你想要把教学的内容，你就录一小段，我也可以用 GIF。所以有些时候我网络上的那个教学文章，我会用这种方式录画面，就不需要讲解 ，GIF 只有动画，没有声音，没有互动，好，没有互动。再来，万一你真的有吃螺丝。需要剪接，它有简单的剪接功能，当然是比较简单的哈，不会太复杂。你可以甚至可以跟其他影片做结合哦，好，它有提供。那如果你要直接传上去，这些当然就没问题。好，假设我就存成影片就好，你看我把它存一下，它就跟你讲，我要把它存到哪一个位置？比如说我先放到桌面上，好不好？桌面上我们的资料夹，好，然后你可以给它一个名称。OK， 有没有发现格式？我们就用 MP4。好，那我就直接存档哦。我们这样录多久？录大概一分多钟，对不对？各位觉得档案在多大？200？你好奢侈哦。好了，做好了，关掉，关掉。那它是又回来这里，所以如果你要停掉，你就把它停掉。那我们回到桌面上看，你看在这个地方。刚刚录的是这一段，有没有2.47？我只有你的1%，你爸妈应该会比较喜欢我，我比较勤俭持家。开玩笑了哦，你看我们刚刚录影的，你看我把它变一下这边。其实我们要做录影有一个很重要的是什么？档案很大，你带得走吗？不要说带不带得走，光抠就要一段时间，对不对？DV 度的一定会更大，但是你来关注一下我们这边的，我刚刚录影的只有第二段，因为我讲比较久，是100多，其他的都是这样子，有没有比较会带走？了解哈。那这一段是因为讲比较久，所以你如果想看看这整个的时间，应该大概是详细资料，这里有，这样是多久？快要接近20分钟了，对不对？16分钟嘛，所以它会比较大。平常的，因为我们现在录的是 Full HD， 所以档案会大一点，档案会大一点，这样可以接受吗？那就交给你喽，自己录看看喽，好不好？来。